先翻到讲义快点吧，哈，今天我们讲哪一面哈？这几题都是跟2之2、2之3有关系，所以当做复习啊，不要说没有要考，所以就不学还是什么，好吧？把它当成在复习啊。然后首先看中国的公式，没有都是反的，看哪里找到哈？来，先看那个范例57，21面范例57。先讲那个错排的问题，我觉得这是错排，段考应该会出一题，应该的哈，要出哪一点应该会出一题哈。然后这个很难想哦，所以你们想想看哦，他说有一个人将5个写好的，你看哦，他现在有5个信封哦，5封信 A、B、C、D、E， 然后有写好那个姓名的信封 A、B、C、D、E， 哎，你注意看哦，什么东西？好，哎，注意看哦。A 这个信装到 A 这个信封，这样子才是装对的哈。这是信，然后这是信封，写一个封就好了。这个装到这里才是装对的，这个如果装到这里就装错哦。那第一小题他说完全装对的几率是多少？那你们先想想看，这个就是你们题本上面的，我好像有出一题，就是那个什么有6对夫妻有没有？有6对夫妻，那你看哦，一开始没有限制的时候 ，A 这个信有几个信封可以选？是不是5个？然后 B 就剩下几个？4个、3个、2个、1个。所以来啊，没有限制的时候，分母就是5阶。先帮我把它写起来。好，所有的情况就是5阶走。那现在来了，那个第21面，好，第21面，然后翻页57。他说要完全装对，来那个问那个要考32的同学就好，其他人就默默的写就好。来那个张国庆哦，完全装对会有几种？没有5种 ，OK， 狗就是1种而已啊，他装他装他，就1种而已。所以第一题答案就是这个120分之一。然后第二题哦，第二题是骗你的哦，来张国庆哦，有没有可能掐一封装错？装错一定要几封以上才有可能装错？2封，所以不可能。来，接下来看3哦，3也很简单，问一下吕小哈，恰2封装错来，然后重点是第4小题、第5小题跟第6小题。第4小题我做5跟6要给你们自己列出来给我看，好，来，恰2封装错，一开始的时候来吕小，知不知道哪2封装错？不知道，所以一开始要先析5取2，中文我就不写了。5取2的意思是什么？5封选2封装错，因为你一开始你不知道哪2封装错 ，OK 吗？所以你要先析5取2。然后我假设 B 装错 ，B 不能装到 B， 然后猪也装错，这2封装错，所以来跟你讲，这2封要装错的话，代表 B 就是装到猪这边 ，B 装到猪这边，所以装错的方法有几种？1种就乘以1而已。好，这个还不需要用到错法，因为这个很简单，所以这个是12分之1来抄起来。从第4小题以后就要开始玩帕斯卡错法了，因为比较好做，你不可能每次都这样子去想。好，来第4小题，恰3封装错，5阶哦。那一开始还是一样，先析5取3，因为你不知道哪3封装错，那我们就举这个例子哦 ，B 装错。好，你们如果有做那个段考复习本的话，我出过一题这个，然后 C 也装错，然后猪也装错。我假设这3封装错，那来了问一下那个中国，这很难想啊，不过你们要想办法去想到 ，B 不能跟 B 排在一起 ，C 不能跟 C 排在一起，猪不能跟猪排在一起，所以几个限制？3个限制的话，系数是多少啊？1331哦。这是很难想哦，所以你们想办法在段考前把它想到，真的很难想。好，接下来没有限制的时候，这3个是3阶，那最后怎样问一下？下一个就是几阶？2阶，然后1阶，最后一个0阶，0阶是多少？1哦，不是0哦，要记起来。然后第一个一定是正的，负。那这个答案是多少？我不知道，我今天没有带出来，你们自己回去算。好，第5小题跟第6小题，麻烦自己列式子给我看，我要下去看你们列式子哈，或是我找2个同学来上面列，好不好？好，我把这个第3也擦掉了哈。重点是4、5、6了哈，4、5、6最重要。然后第5小题我就问那个这次段考要考几率的这边哈，所以第5小题给那个张国庆来做哦，然后第6小题给那个吕小来做，好不好？你们列式就好，不用算答案，只要列式子就好了哈。
你看哦，我觉得于巧跟那个张国兴他们3段都考好少哦，3段他们只有考几节啊？你猜还考3节？他们这个叫先苦后甘的，对吧？张国兴，你先上来写，写完你再自己下去写。先写，先写。啊？哦，4个限制啊，1、4、6、4、1啊。然后刘小你也是5个限制，这种1、5、10、15、1 ，OK 吗？这个我觉得段考正常来说应该会考1题，我觉得啦，我自己觉得好不好？如果他要出简单一点，或许就不会出。帮我写一下标号。14641，后面比较凉，前面好热。先穿短裤，你看每个人都穿短裤，好的就把它穿长裤，热的要死。OK 啊，下一个。OK， 标准答案抄起来，好。第5小题 OK 了，第6小题自己拿上去写。自己确认答案好不好？至于答案我下礼拜再给你们，因为我今天没有带出来。然后这种题目真的很难，像那个张国勋的话，我就建议你就放掉，不要理他。好，那一题我们就没有拿到分，是吧？因为那个很多人都会想不到，你把其他拿到分就好。考50，那你还是要来做最后的冲刺，好吧？不能太晚了，我都不到，都还没到。多少？除了那个请假，对啊，他好像是考1检还是1、5、10、15、1，对了，非常的赞了哈。这个真的啊，你们如果排组的学得很有概念的话，就可以调很容易。如果这种真的很弱，你先把它放掉，因为所以我猜最多也考1题而已，我猜最多考1题所以你就可以自己，如果你对排组的这个感觉很多，你就调整看看。如果没有什么感觉，这个先不要理它，先不要理它，因为这可能会造成你的负担是吧 ？OK 啊，好，然后分组分堆，你们帮我看一下54，我是上礼拜有讲的，对吧？范例54上礼拜有讲哦，然后接下来继续翻面哦，那个。剪刀石头布的，我上礼拜有说没有来那个1919面的范例52，这种题目我们在复习本也有这种题目哦，范例52先做这一题复习本也有这种题目夫妇的问题要怎么解决？我们上礼拜有讲过扑克牌，扑克牌是先选点数再选花色，夫妇的问题呢是先选什么再选什么？来问一下，我那时候都有帮你们写重点。夫妇的问题是先选对，再从对里面去怎样抓人出来，所以你们先挑战看看，快点那个范例52这种题目如果写了，等一下的那个复习本就不用写，好吧？就不用写了就当做有复习到。夫妇问题我觉得考试也是很容易出那基本上只有第2小题比较难，其他都很简单那问一下那个张国勋他现在说有7对夫妇，所以总共几个人？14。他14个抓4个出来，所以我们的分母就是多少？几率的分母就是所有的情况，14抓4个出来是考 C 还是考 D 还是考 H？ 应该很清楚了。14个抓4个出来，所以是考什么？C 啊，没错，C 14、74。好，6班那分子你的是什么你的是
这4个人刚好就是2对夫妇啊，所以我们先总共7对哦。我还是一样写 A A B B， 早知道就不擦掉了。C C猪猪 E E F F， 还有 G G， 来看这边。他说抓出来的这4个人要恰成2对，那我举例说明哦，就是猪猪这一对跟什么 F F 这一对，所以来那个都给张国勋来说，所以一开始要抓几对出来？一开始有7对，要抓几对出来？有2对，7取2，抓出对以后再从对里面去抓人。好，那你看哦，我照我这个图形上的来画，我抓这2对，接下来啊、哦，这一对里面的2个人要全部抓出来。因为要成对，然后这2个人也要全部抓出来，所以他这个可以不用写，因为都是一样，可以不用写，好吧？第一题答案是这个。那比较有挑战性的是第2小题，写写看。好，那第2小题一样找人来回答，一样分母是14取4，然后他说要恰成1对，所以我们举这个例子哦，猪猪，然后 F 跟 G 就是这个意思哈。那他们上来回答一下。我们假设哦，我们就举这个例子哦。所以一开始我们先解决这个成对的这个问题，所以先 C 取1，然后再抓人 C， 可以不用写了，但还是写一下2取2，好吧？一开始哦，先 C 7取1，先抓一对出来，啊这一对2个人都抓出来 ，OK 吗？好 ，OK， 所以解决这个了。接下来我们要解决黑色这个，黑色这个来，再来。剩下几对？6对，抓几对出来？2对出来 ，OK 啊，要抓2对啊 ，F G 是2对啊，啊，抓 F 这一对跟 G 这一对，那现在从这2对里面各抓几个人出来？1个，所以就是什么 C 什么1，然后呢2取1，这个就是第2小题的答案 ，OK 吗？跟那个第2章的题目一模一样哦，你们应该有印象，都来考啊，这种一定要会，因为这种我觉得很基本，而且很容易考，一定要会。那至于第3小题，我就问那个郑优成了，哦，他说第3小题都不成对，好，这4个人都要不成对，所以要抓几对出来？我先画图哈，再回答。C 14取4哦，然后我们写一下，我假设选 B 猪 F G， 好，就是这4个，所以一开始先 C 7取4 ，OK 啊，那就是抓这个啊，抓这4对啊，各抓几个人出来，所以就几个 C 2 1， 4个 C 2 1啊，要把规则记起来啊，扑克牌是先选对再选花色，那夫妻问题是先选什么？对，再从对里面去抓人，要稍微记一下啊，要把那种思考逻辑先记起来。扑克牌我觉得以前不会考，但不知道民国102年的社会组有考过，所以还是去年有点忘了哈，所以要特别注意，有说不定今年就考出来。OK 了。至于这种答案呢，下礼拜来给你们好不好？答案不重要，重要是过程，好不好？好看，重要是想法，然后再看一下，好像还有那个来，16面范例40，我上次有教吗？我看中国的非常清楚，我要看哪看？范例40来，你们先看范例40，然后先插框。好，这也说一次哦。如果你们觉得你看礼拜1图书馆没有开，那你们礼拜就过来念书了，好吧？那刚好我高2也没有要上课，对吧？你们就过来念书，那就是张国勋一定要来而已，其他我就不强迫，不强迫。那欧等没办法要上课，其他人就自己。好吧，好了，我们看一下范例40哦。有人有考过，在排列组的时候有考过。那你们先想想看，5个人猜拳，所有的情况是3的5次方还是5的3次方？自己想一下。找一个人来回答那个张国庆。5个人猜拳，那拳头当然就剪刀石头布了啊，3种拳头，所以所有的情况会是5的3次方还是3的5次方？我们在考2之2的重复排列，好，来回答我吧。对，3的5次方啊，每个人都有3种拳头可以选，所以就是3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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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3，3的5次方 ，OK 吗？好，那现在看分子哦，下一个人获胜，所以一开始先C 5取1，5个人抓1个人获胜。OK 吗？好，我现在讲的是范例40哦，5个人抓1个人获胜。那
这个获胜的人有几种拳头可以选？是3种，3种选1种拳头出来。中文我都不写了哦，你们自己要写就自己写上去。那现在来了哦，假设我出布，代表其他4个人都出什么？我赢了。那所以其他4个人都出什么？石头。所以其他4个人有几种出法？就1种而已哦，可以不用写，但是我还是写，好吧？可以理解吗 ？OK 啊，所以第一题答案就是这个啊，这个应该很好算哦。我直接给你们答案，这个是81分之，来，这是第1小题。第2小题，好，录一下，张国勋哦，3的5次方，实际上就是上面那个式子哪边换掉就好，恰2个人获胜，所以一开始应该 C5取多少？2 ，OK。那接下来再 C 什么？3取1，这2个人选1种拳头出来。假设说我跟中国都获胜，我跟中国都出布，所以另外3个人都出什么？石头，所以也是乘以多少？1。啊，1可以不用写，但是我都习惯写一下。那这个是81分之什么？10。那第3小题哦，来，Order 来回答，就把哪一个改掉了，其他都一样。对，C5取3，其他都一样哦。C3取1乘以1，所以这个是什么？81分之10。第4个也是把前面那个改掉而已啊。C5取4 ，C3取1乘以1，所以这个是什么？81分之。啊，这一题的重点，我是想讲那个第5小题比较重要，有2种解法，我2个都要讲。那这个你们考到3之2的这种题目要特别注意哦，有点热。包含等一下我要讲的翻译事实上也是有点热。OK 了，来啊！你们想想看，第5小题怎么做？2个方法啊，2个都教，其中有一个方法我已经写了啊。第5小题是北一女的段考。我觉得出到这种题目都很赞，都很赞，而且都不难哦。如果你2之2、2之3学得很好的话，你会发现这边几率根本就非常简单。来，第5小题叫平手，那我们先用反向解。怎样用反向解？就是用全部。我上礼拜有讲过，几率的全部就是多少？1哦，全部加几率加起来会等于1，所以它全部就是1。1去扣掉恰1人平手。再扣掉恰2人获胜，说错了，1去扣掉恰1人获胜，再扣掉恰2人获胜，扣掉恰3人获胜，再扣掉什么？恰4人获胜，那就是平手的情况。OK 啊，帮我写一下第5小题的方法1去扣掉第1小题恰1人获胜，恰2个人获胜，恰3个人获胜，恰4个人获胜，算出来就是答案。你们自己算没有答案，但是我不要教这个方法，因为这个方法比较麻烦，你要先把这4个算出来。OK 了，好，我要教正向解了，反向解我不教。正向解我已经写了，所以你们不用抄，你们只要用听的就好。那自己想想看，然后你们剪刀石头布应该很猛，好不好？平手会有哪几种情况？讨论那几种情况就好。注意下来回答啊，先把这边擦掉。玩过剪刀石头布的都知道，平手会有5个人哦，现在是5个人哦，5个人平手的话会有几种情况？来，绿小先回答我。好，我先写一下分母，分母是3的5次方。来，第1种情况就是什么？全部都一样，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叫虎头。比如说那怎么做呢？还有看这边非常简单，先C3取1，3种拳头选1种拳头 ，OK 吗？那现在假设都选到布，5个布去排给5个人，所以就是什么？5阶除以5阶。第1种情况哦 ，OK 吗？来，第2种情况还有哦，3个不一样，你要说完整一点。第2种情况就是3个都不一样，那3个都不一样，事实上有2种情况，你要列出来给我看，不要偷看，要仔细。想你在猜拳的时候，怎样情况会3种拳头都出来，然后
看张国清好像有话要说的。受不了，我先带一个好不好？这个叫什么？三头两翼。好了，列出这个东西哈，比如说什么叫三头两翼，我写一下，我举这个例子，10刀，看懂吗？10刀，这个就3个拳头都有的。最后一个你要想哦，讲这个，然后一样，先西三取一，3种拳头选1种拳头当做，OK 吗？那接下来去做排列，10刀的排列出来，那个张国清哦，5阶属于什么？3阶。好，来，这是第2种情况。第3种想到了吗？除了3头两翼以外，还有什么情况也是平手？张国清支援一下，受不了了。312头，312头，有312头代表几种拳头？代表4种拳头哎，你还有另外一种拳头是这个。或者支援一下，受不了了，我怕受不了。啊？这个也挺幽默的。4头1翼一定是有胜负哎。你们是没有猜过拳吗？刀石。刀石，讲是10刀，是一样的。他们有排列了，这里就排列了。接触3阶里面有一个叫刀石。受不了，这样要快一点。啊？什么叫东出拳？你那个一定要出拳。你没有玩过扑克牌，应该有猜过拳吧？有啊。对啊。现在是要用平手。平手5个人哦。啊？对嘛，早说，我跟你们讲哦，2头1翼哦，这北一的段考题出的我觉得还不错，比如说什么10刀 ，OK 啦，那所以一开始先西3取多少？你看哦，2头的有几个？是不是有2个？所以要先西3取2 ，OK 吗？3种拳头选2种拳头出来当做2头，然后接下来去做排列，来回答5阶除以多少？2阶乘2阶。我后面这个好像没有写中文，你们帮我补一下好不好？对吧？啊，这个没有写，我上面写什么你就写什么好不好？好，像我举例也写，因为这样比较好懂，因为我觉得这种题目有点难度，我觉得第5小题有一点难度，不是你一下就可以想到。啊，回去要猜一下拳试试看，不然想太久了啊。那你们要特别注意哦，我觉得这个蛮容易考的，猜拳问题蛮容易考，因为很生活化。那你们好了，看一下那个范例43啊，在以前附中就有出过一题这种题目啊。先列分母给我看哦，先列分母给我看。答案我先不给了哦，因为我没有带书了。范例43，你们先看先把题目看懂比较重要。有些人这一题会看不懂题目啊。先我们看2点50分之前那现在的举例是什么？这个吗？5个头，我3个拳头选1个拳头出来。第二个是3个拳头选1个拳头出来，当做3头。OK 啊，那这个是3个拳头选2个拳头出来，当做2头。那你3取2以后，接下来一个就一定是1翼了，剩下那一个一定就当1翼了。还是你要写西1取1也可以。
那你3个选2个出来以后，剩下哪一个就是一定等于1，所以可以不用写出来。那如果你要写，你可以写 C1取1，那这个也可以写 C2取2。OK 吗？那都是一种，所以我就懒得写，是吧？来啊，你们看到范例43，看一下题目了吗？来啊，好，他说设 n 个人中至少有2个人在同一月份出生的几率叫 P of n。所以我们来看第一小题，第一小题是 P 括号 ，P 是3，这样子呢，代表几个人？13个人，然后我1年只有几个月？12个月，所以13个人的话，势必会有2个人，一定会有2个人在同一月份出生，可以理解吗？可以理解吗？1年只有12个月，那我现在有13个人，所以一定会有2个人，一定会有2个人怎样同一月份出生 ，OK 吗？所以这个几率就已经很确定，这是1啊，100%，OK 啊，要记起来，因为现在1年才12个月，我现在有13个人，所以一定会有2个人同一月份出生，所以一定是1，这几率一定是1。然后逼我做，C 找一个同学来做，其他就不做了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那个 B 了啊，加 P of 多少？5哦，好，来注意哦，找一个人来问哦，这样成哦。P of 5的意思就是5个人里面至少有2个人同一月份出生的几率。那如果是你，你会怎么做比较好？5个人里面至少有2个人在同一月份出生。用扣的比较好做。如果你要正向解的话，讨论5个人同一月份出生，4个人同一月份出生，3个人、2个人 ，OK 吗？比较麻烦，所以要反面解哈。几率的全部就是1，去扣掉5人均不同月生。那来啊，这有程序回答，分母是5的12次方还是12的5次方？12的5次方 ，OK 啊，你们现在2之2应该都没有问题，重复排列啊。人去选月份哦，不是月份选人哦。那现在来了，分子的话有2种说法，来，5人均不同月生，不能重复，然后要排列，所以是考什么？如果是考什么？不能重复哦，因为不同月子，然后也要排列，所以就考什么 P 要好。所以如果你学校有教 P 的话，是 P 的12区。但是我一开始在教2之2的时候就讲过 ，P 非常的不好用，我们就用乘法原理来做就好了啊。所以我教你们红色这个2个都写了，好不好？你自己来看你自己比较喜欢什么来，从左来回答吧。第一个人有几个月可以选？12个。选完以后，第2个人呢？11、19、8。我比较喜欢这一个红色这一个 ，OK 吗？好，第一个人有12个月可以选，选完以后，第2个人剩下11个，10个、9个、8个，就这样子。然后第3小题找一个人上来列式子哦，好，找一个人上来列式子，找那个要考的，是吧？这个我觉得你们考排列组应该不会考这一题，这一题比较应该都是几率才会考到。跟那个吕小孩上面一起，好吧？写式子就好了。C 哦，也是用反向解哦。先起来，先写，我再给你唱。不然要10分钟。自己列式出来就好了啊。答案是什么不重要了啊。那吕小孩就选一个，看你要玩 P 还是玩红色那个都可以，你自己选一个。好了，翻到27面。好了，翻到27面。你看，像吕小跟我是同生一气的，那你们都根本就不想用 P 对吧？对吧？对了，对，写这个。来，好了，翻到27面了哦，要剩不到10分钟了。好。范例75，你们想大概2、3堂课前才教过这一题，所以等下遇到这种题目的那个复习的人都把它抄掉。27面翻到27面哦，
分到27列，然后你们列式给我看吧。这种题目很容易考哦，段考很容易考，不管是几率还是排列组合都非常容易考哦。然后第一个选项，你们先回答我吧。张我勋来回答我哦，掷3粒骰子，骰子都有6个点数，所以是所有的情况是3的6次方还是6的3次方？想一下，掷3粒骰子哦，它每个骰子都是6个点数哦，所以所有的情况是3的6次方还是6的3次方？再考2之2哦，2之2你好像也念完了哈。6的3次方，说得好，来，那第一小题是考这个哦 ，A 怎样？ A 小于 B 小于 C 来问一下 O 等号，然后第二小题是考多了一个等号，差别在哪边？然后第三小题最常出一个有等号，一个没等号。A 小于等于 B 小于 C， 来吧。这个我们在2堂课前有教过，一模一样哦，数据一模一样，只是变成几率而已。这个问 O 的，这个问曾耀成，然后这个问张国清。先回答我第一个在考什么，而且你应该说你之前题本的时候有，第一题在考C，为什么？点数不能重复，也不用排列。OK， 我规定大小数序的都是不用排列，所以在考C，所以这个是 C6取3，OK 吗？来，张成你的在考什么 ？H 哦，来注意哦。有等号的话，就代表点数可以重复哦。那一样有规定大小顺序的话，也是不用排列，所以这个在考重复组合 H6取3。还要做一个最高杆哦，来张国清。如果一个有等号，一个没等号，怎么办？讨论也算哦，讲这个好像也是有道理的。好，来，没错，讨论2种情况。第一种情况就是 A 小于 B 小于 C， 或另外一种情况是什么？你考虑 C 大于 B 这样子 OK， 它这个就是第一题的 C6取3，或就是加，这个呢，这个就是什么？回到这个，就不要把这个，所以回到6取了，就这样子而已了。这个最高感了哦，是吧？这个现在对你们来说应该比较简单，应该有吧？哦，那种探讨的模式应该都知道了，因为复习第2遍哦。所以等一下如果遇到这种题目的都先跳掉，还有什么夫妻啊、信封那个都先跳掉 ，OK 吗？我用手帮你们复习 ，OK 啊。然后剩下一个那个东西啊，翻到很后面。那个32面范例89哦，也是很废的题目哦。对吧？范例89，自己想一下，这是联考题，非常简单，而且是社会组的。我刚才多看了一下社会组的。这个就是考那个有没有？我们之前在2之3的时候讲过，说什么至少要2个人抓6个人出来，至少要2个女生。那我们那时候怎么做？现在这里就怎么做？你们像我们在2之3的时候讲过，说什么有一个什么啦啦队，男生有7个，女生有6个。那现在要抓6个人出来组一队，有没有？然后至少要2个女生。我们那时候怎么做？现在这一题就怎么做？只是把男生当成是那个坏的东西，女生当成是好的。那个张国军32面范例89，你问一下，我们那时候怎么做？现在这一题就怎么做？然后我们一样先写分母哦，先写分母哦，好，先写分母。他说12一盒里面有12个，从里面抓4个出来检查，所以分母就12取4，应该没问题吧 ？OK 吧？先写一下。那分子呢？我刚才有讲过了，就是要照那一题数理的题目来做。然后问一下那个唐章，所以要怎么做？他说如果有2个或2个以上是坏的，就要被淘汰，所以他要被淘汰的几率是多少？所以看到什么？2个坏的，然后呢
4个出来，啊2个或2个以上是坏的就要被淘汰，所以淘汰的情况就2坏，啊2个什么，2个好的，啊还有什么？3个坏的，然后1个好的，最后一种情况4个坏的。OK 啊，就是这3种情况哦。那现在他已经说了，这盒子里面有几个是坏的？它里面应该有说，里面几个是坏的？5个是坏的，所以代表有7个是好的哦。OK 吗？这一盒里面有5个是坏灯泡，7个是好灯泡。那要被淘汰的情况就是这3种情况，只要4个里面有2个或2个以上是坏的，就要被淘汰。所以就这几种情况 ，OK 吗？跟那个女生、男生那一题一模一样。那看他哪回答？第一个情况就是什么？2坏2好就是什么？然后继续的来，或就讲那个，比如讲3坏1好。然后来做一个那个东西4坏。这就答案哦，你看超简单的，而且都是社会组才会考这种这么简单的。给你们选组了吧？还没选，组了什么时候选？2对1号，还没选。是2段号还是1选？2段号。27号。之前你想要念什么组？2还是3？2类还是3类？2类是没有生物吧？那3类多生物吧？你生物强不强？不强那就2类，对吧？不要3类，因为生物很难，高中的生物很难，所以你不要以为2类跟3类只差一个生物，差很多。对我来说就差很多。如果我到高3以后生物就放掉，我就是传说中的假3类，知道吗？因为我生物念不下去了，我生物国中的时候也很好，超好的。到那个什么，那个以后就，等我一下。你帮我拿一下那个电话，帮我拿一下。我在那边。OK，你等我一下，好好教完。不要想说多一颗生物没差了，像我就有差。我到高3以后生物还是我被打掉，因为那时候我放弃了，因为念不下去。高3生物超难，对吧？所以念哪一组？目前决定，目前倾向啊。那我觉得哪一个特别喜欢的呢？3类好，2类应该都1类对吧？你们要走？没有很好，所以都1类。3类，那生物 OK 吗？可以。啊？就是少学一个就少学一个。没有啦，如果你念3类的话，生物就有1个礼拜2堂。那如果2类的话，1个礼拜好像就1堂，如果没记错啊。但是还有一个优点就是选3类的一个优点，3类的同学通常很认真，2类的读书风气就比较差，真的有差。那2类就是不拿不去，所以如果你觉得喜欢那种班上大家都战战兢兢的，那就选3类。但3类多一个生会比较吸引你，是吧？好，那真的2类很混，对吧？2类的班级，这样诸位可能没差，因为好像才几班，你们这一届几班？5班哦。像他们那种10几班里面，2类大概只有2班的，其他都是3类，对吧？然后第二多就是1类，那2类已经最少，然后读书风气也是最差，就是都在玩，是吧？所以你到时候看你们学校应该就是我讲的那个情况，3类比较认真，对不对？是没错啊，但是读书风气比较好，会比较想念书啊。如果大家都在问，你会跟着问吗？真的吗？真的吗？看着我眼睛说不会。对吧？要看啊，如果你都不会受风气的影响，你就可以选，对吧？因为真的差很多，2类真的很不，对吧？2类真的很不。那下一个物质就是1类，它3类最认真，通常比起来3类最认真，是吧？然后整个学校强的也都在3类，
就是一种包含你们也是都这样子啊，所以你们自己想看，要是跟那种每个人都很认真的当同学啊，都要跟每个都很负责当同学，那有影响。像我自己，我就觉得我就会受到影响，对吧？我就不像张国清定义嘛，我就会受影响，所以我才选3类，对吧？那要靠成绩啊？要靠成绩，不要靠成绩，就是要做成绩的。没有啊，就你自己选3类就进3类啊，那选组不会靠成绩啊。来，接下来那个还有一题啊。这一题是为了那个谁吕小他们讲的，其他人听一下就好了，好不好？因为你们都不会考，但是我为了很前面哦，超前面的那个范例17第8面范例17，因为他们要考32全部，所以逼了我也要教这一题。然后这个再考2之一，2之一你们都不考啊，你们都已经考过，上次都已经考过了哦。来啊！但是我还是讲一下，来看一下那个，现在快要50了，赶快把这一题快速解决好。PA 发生 A 的几率是1/3，发生 B 的几率是多少？1/2，然后2个都发生的几率是多少？来，中国话，1/6。那第一小题哦，我都问那个要考的人了。第一小题叫做 PA 或 B， 我们在2之一排列组合2之一的时候就有教过这种题目，这个怎么猜？来，那个吕小先猜这个 A 或 B 就是 PA， 然后呢加什么？然后呢再扣掉什么 ？PA 减 B， 跟我们排列组合学的都一模一样，只是现在变几率，好，1/3加1/2减1/6，所以就是5/6/4，4/3/2。好，来第2小题哦，问那个张国清啊 ，A 或 B， 然后你先回答我，它的图形长怎样？我帮你们画，这个是 A， 这个是 B，A 或 B 啊，你觉得图在哪边？这你们要教吗？A 的那个你上来画。这个其他人就抄起来就好，不用理他，你们绝对不会考，这是为了他们2个才讲的。画密密，我们2之一学过哈，你以为这样就可以回去了？这个我怀疑。对吗？对吗？对吗 ？A 或 B， 然后或的话是只要有就算了，所以还少哪一个地方？2之一了，还少哪一个地方 ？A 或 B 哦 ，B prime 是，你现在画这个是 B prime， 它事实上还有一个 A 或 B， 所以你看它哪边？还有这边，对吧？帮我画一下。对吧？或的话就是只要有就算了哦，所以还过这边。然后这个是什么？1去减掉来那个中心都给你做，1去减掉 PB， 然后呢，我们把第2小题教完就好。加上多少？1哦 A 减 A 减 B。1减掉1/2加1/6，看1/2加1/6，好像答案都一样，凑小都一样。OK 吗？那你们赶快做题目 ，OK， 去外面一下。想休息一下是可以啦，好。